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小泽竹俊先生所著的《今天就当作是人生的最后一天来活》这本书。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第一，彻底理解不再回来的今天，幸福地活下去；第二，真理存在于那些在面对死亡时认为重要的事物中，而实际上每个人都在按照自己的意愿生活；第三，人从痛苦中学到许多东西，通过得病，人生会变得更加成熟。首先是第一部分，彻底理解不再回来的今天，幸福地活下去。许多人似乎在不知不觉中度过今天，生活在现在这个时刻，花点时间思考今天这一刻的重要性。这个思考是多么重要啊！如果你是一个敏锐的人，应该很快就能理解这一点。我们每个人都在一个极为有限的时间里生活，即便我们知道这一点，但在忙碌的日常中，我们常常会忘记这一现实。每天早晨醒来，夜晚降临，在这不断重复的过程中，渐渐的，我们会迷失掉今天这一刻的真正重要性。可是，如果我们稍微停下来，问问自己，如果今天是人生的最后一天，我希望如何度过呢？这个问题不一定会马上得到答案，但即使只是抛出这个问题，也许会开始改变什么。它可能会成为我们重新看到那些在忙碌中变得模糊，而实际上是最重要的事物的契机。作者作为一名临终关怀医师，曾亲历数千位患者迎来人生最后时刻的场景。在那里，他见证了每个人的最后时光是多么个性化且无可替代。有一位男性患者，他年轻时特别努力的工作，终于迎来了退休。可就在这时，他因病倒下，他陷入了深深的悲痛，质疑为什么自己必须经历这样的命运。另一位70多岁的女性，尽管佩戴着呼吸器，依然坚持工作至最后。她说，只要活着，我就希望尽到自己的责任。还有一位30多岁的母亲，在离世时留下了孩子们，她微笑着流泪。虽然她的一生很短暂，但她认为和孩子们度过的时光充满了意义。通过这些瞬间，作者不断惊叹于人们在回顾自己的人生时展现出的力量，以及在有限的时间内如何找到了活着的意义。人类拥有后悔的情感，从后悔中学习的东西是非常多的。例如，我应该更多的和家人一起旅行，我应该更加挑战自己，我不应该总是把工作放在优先位置，这样的后悔之词常常出现在人生的最后阶段。然而，无论之前过了怎样的人生，在剩下的时间里，意识到真正重要的东西，并为了这些东西去生活的态度，能够让人的内心变得平静，并积极的改变。有一位患者最初常说自己没有价值，想早点死，但在回顾自己的人生时，他发现了自己珍视的东西，最后带着平和的笑容离开了。这并不是一个特殊的故事，每个人都拥有在自己的人生中发现某种意义的力量。然而，在忙碌的日常生活中，我们很难意识到这些重要的事情。因此，在忙碌的日常中，有时需要停下来，重新审视自己。我们应该思考，如果今天是人生的最后一天，我们会做什么？未来我们想如何生活？为了认真面对这个问题，思考如何圆满自己的一生，或许需要从日常的杂乱中稍作抽离。在现代社会中，社交媒体、网络新闻、工作和人际关系等各种事物源源不断地吸引我们的注意力。尽管这些事情可能会让我们的每一天充满刺激，但我们是否因此看不见真正重要的东西了呢？偶尔从日常的喧嚣中抽离，保持一点距离是非常重要的。放下智能手机，去一个安静的地方，独自花一点时间。这样做可能会成为重新找回自我的契机。然后重新思考，什么才是对自己真正重要的东西，逐步与自己的内心对话。在忙碌的日子里，我们往往忘记了什么才是对自己来说最重要的幸福。我们容易把幸福与金钱、地位、名誉等外在的成功挂钩，
但仅仅依靠这些，心灵的满足感是有限的。大家应该或多或少都能意识到这一点。与其追求这些外在的东西，不如重视与家人和朋友共度的时光，沉浸在自己真正热爱的事物中，为他人付出的时光。正是这些共享的幸福，才能真正填满心灵的深处。请重新思考，什么样的自己才是幸福的？答案因人而异，但通过不断的追问，最终我们会看到属于自己的答案。这是一种承认自己脆弱，并在与人连接中珍惜生活、追求平静的思维方式。例如，注意到身边人的小小痛苦，并尽力去关心他们。仅仅这样做，不仅能够治愈对方的心灵，也能治愈自己的心灵。如果这种关爱之恋在社会中扩展开来，无论遇到多么严峻的情况，我们都能够找回内心的平静。请再次问自己，如果今天是人生的最后一天，我想做什么？每次回到这个问题，倾听它，我们或许能够发现自己在忙碌的日子里遗失的自我。这个提问可能会成为你未来更加丰富的起点。珍惜每一天，这看似简单，但如果没有意识，它会悄然流逝。因此，让我们珍惜今天，这种积累将构成一个少有后悔的生活。为了那个能够真心感到活得很好的未来，从今天开始，请真心过好今天。然而，现状可能是大多数人并未能做到珍惜每一天，真心活在当下。为什么呢？因为很多人没有意识到生命的终点。随着剩余时间的减少，我们开始看到赤裸的自己。没有钱、没有才华、没有深爱的人，可能会觉得人生毫无意义。也许你会在某些日子里有这种想法，但请想象，如果你剩下的时间非常短暂，你会想如何度过呢？人类是一个奇妙的存在，在过去、现在和未来的时间流中生活。正因为如此，每一段时间都会影响我们的生活方式。过去有失败，也有成功；未来有希望，也有不安。而在这些之中，现在的我们正在拼命寻找自己的道路。例如，经历过重大挫折的人，如果无法克服那个事件，会发生什么？不断否定过去，就等于否定了自己。与过去割裂的现在，往往会变得空虚。接受过去的自己，我们才能真正自信地面对现在的自己，并对未来充满期待。另一方面，如果无法在未来中看到希望，我们也会失去全力以赴生活的动力。比如，一位多年来为了梦想而努力学习的人，如果被告知剩下的时间不多，他会继续学习吗？又或者，一个为了几年后买房而在存钱的人，如果听到同样的未来被夺走的消息，他还能继续存钱吗？失去未来意味着目睹眼前的目标和快乐被剥夺。如果没有未来，我们甚至会迷失活在当下的意义。然而，正是因为我们拥有未来，才意识到它给予了我们多么巨大的力量。例如，朋友邀请你明天一起去吃午餐，或者说下个周末樱花要盛开了，我们一起去赏花。这样的日常对话，是否曾经让你思考过它给我们带来的幸福感呢？这一切都是因为我们无条件地相信明天依然会到来，因此才能展开这些对话。而正是这种对明天的信任，支撑着我们的人生。然而，正因为时间有限，有些景象才能被看到。例如，得了晚期病的人，往往会第一次意识到人生的真正意义。他们会发现自己从未注意到的那些小小幸福和新的希望。未来短暂这一事实，有时会将人引导向更深刻的生活方式。然而，能够毫无疑问地谈论明天的事情，本身就是一种奇迹，像是珍贵的宝物。因此，如果你能想象明天自己想做什么，那是非常特别的事情。请再想一想，如果你的时间有限，你会将心思放在哪里呢？你可能会想，首先对重要的人说声谢谢。你可能会觉得想大胆去尝试一直想做的事情。正是因为你有信心相信未来，这些想法才会涌现出来。当失去未来时的失落感与拥有未来的幸福感同时并存时，
我们便更加能珍惜当下，并且更好的生活，带着对明天的希望，与过去的自己和解，过好现在。如果你能如此生活，那么你的生命一定会更加闪耀。接下来是第二部分，真理存在于面临死亡时认为重要的事物中。实际上，每个人都在按照自己所愿的方式生活。我们有时会将自己与他人比较，无论是能力、外貌、拥有的物品、家人、工作、孩子的成绩等。许多人都经历过在这种比较中感到优越，或反过来感到自卑的时刻。有时，我们甚至可能会觉得自己毫无价值。然而，冷静下来想一想，暂停片刻，那样的比较真的有必要吗？正如作者所说，人与人之间的比较本身并不是坏事。通过比较，我们可以更好地审视自己，也能激发起我不想输给那个人的决心，或者我想变得像那个人这样的上进心。然而，如果这种比较带来了自卑感和自我否定，只是加剧了痛苦，那么我们就有必要重新审视这一行为。例如，可以从这个角度看问题：如果今天是自己人生的最后一天，意识到死亡时，你会发现那些比较的价值观是多么无意义。无论你在社会上取得了多大的成就，积累了多少财富，展示了多大的才华，最终每个人都无法逃避死亡这一现实。而在最后一刻，社会地位和财富几乎无法成为支撑内心的力量。作者曾亲眼目睹过许多人在临终时意识到自己真正重要的东西，那可能是家人、朋友，或是与亲朋的深厚情谊，可能是自己在社会中承担的角色，或是能够真心享受的兴趣爱好，还有那些看似平凡的日常时光，例如与家人一起共进晚餐的时光，与无法见面的朋友的思念，见证孩子第一次学会走路的瞬间。很多人在面对死亡时，才会意识到这些看似平凡的时刻，才是人生中最有价值的。而在回顾一生的过程中，也有些人开始关注自己在其中的角色。例如，有些人曾经觉得自己无法像同事那样完成大的工作，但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们意识到自己在大家都不愿做的小工作上默默付出了努力，而这些正是自己独特的贡献。或者作为母亲抚养孩子，作为父亲支撑家庭的经历，成为了自己生命中最重要的角色。当我们获得这些认识时，脸上会不自觉地流露出平静的表情，因为我们曾经忽视的自我价值此刻鲜明地浮现出来。与他人的比较并非完全没有意义，偶尔它确实能够帮助我们成长。然而我们也必须记住，如果我们过于纠结于比较，容易会失去自己真正珍视的事物以及自我的价值。如果你现在正在与他人比较而感到痛苦，试着停下来，问问自己，什么对我来说才是最重要的？也许那些真正重要的东西，并不是通过与他人比较才能获得，而是你自己早已拥有的。当你意识到这个答案时，心情一定会变得轻松起来，生活也会更加平和和充实。事实上，每个人都在按照自己的方式生活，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你是否曾经觉得自己无法做自己想做的事？是否感觉被工作、家庭和社会规则束缚，不能自由行动？我们有时可能会陷入这样的想法，但请稍微改变一下视角，真的没有任何自由可以选择吗？例如健康的，我们每天都可以选择穿什么衣服、吃什么食物、去哪里。这些看似平常的事情，往往不容易引起我们的注意。但当体力衰退或生病后，我们才会真正体会到曾经理所当然的自由所带来的痛苦。即使在那种情况下，选择的自由也并未完全失去。例如，尽管可能很难自己去厕所，但你仍然可以决定如何排泄。有选择的余地本身，就足以保持自我。如果失去了表达意愿的能力，信任的人依然可以代表你做出选择。保持自由，选择的自由不仅仅关乎舒适，它关系到作为人类的尊严。让我们再谈谈更接近生活的事例。健康且能活动的我们拥有许多选择。
但我们常常因为没有时间或没有足够的钱，而放弃自己想做的事。然而，实际上这可能并不是因为我们被束缚，而是我们自己选择了不去做。例如，拒绝和朋友的约会，真的只是因为忙吗？还是因为我们重新安排了优先级？早上早起散步的打算放弃，是因为疲劳吗？还是因为我们选择了多睡一会儿？我们通过日常的小选择，塑造了自己的生活。当我们觉得自己无法选择时，回顾自己做过的选择，或许会有新的发现。再进一步思考，选择的自由对人生有多么重要。如果今天突然结束了你的生命，你会做出什么选择？寻找这个答案，或许能帮助你发现自己一直未曾注意到的对你真正重要的东西。我们拥有比想象中更多的自由，这些自由甚至有可能改变我们的人生。不要忘记能够选择的幸福，重新审视自己的选择，或许那一小步会为你打开更丰盛人生的大门。接下来是第3部分，人从痛苦中学到许多东西，通过得病，人生会变得更加成熟。你有没有听过这样的话？如果只是给别人添麻烦，不如干脆死了算了。作者表示，他在长期从事生命终末医疗的工作中，听过这句话无数次。特别是那些之前一直能够掌控自己人生的人，往往会在面对这种情感时感到困惑和痛苦。这些人一直渴望自己能够做任何事情，坚信不依赖别人生活，并且相信只要努力就能成功。他们也在激烈的竞争中走到了人生的这一阶段。然而，当这些人进入人生的最后阶段时，他们发现过去的价值观已不再适用，这让他们不得不面对一个现实。许多人难以接受这一现实，内心充满愤怒和悲伤。实际上，作者遇到过许多这样的患者，他们曾经独自做决定并承担责任。比如说，抱着年幼孩子的父母会为如果我不在了，孩子们该怎么办而痛苦。曾经经营公司的企业主也常常担心自己不在了，公司和员工会怎样。有些财富过多的人则会担心财产的管理和继承，甚至诉说自己无法安心离世。然而，在这些痛苦中，人们通过一点一点的放下，最终找回内心的平静。当人们从必须自己做一切的思想和没有用的自己没有价值的信念中解放出来时，他们会逐渐学会接受他人的帮助，开始依赖家人、医护人员，甚至是朋友，愿意将孩子的未来托付给可信赖的人，将公司或财产交给继承人，逐渐放下肩上的重担。这种放下并非易事，因为人们往往会将自己的价值与他人的比较或角色联系在一起，因此完全交托给别人会让人感到恐惧。然而，当有值得信赖的人或事物出现时，作者亲眼见过许多人从紧张的表情转变为异常平静的面容。有趣的是，这种放下不一定非得依赖某个人。有些人深深热爱大自然，坚信大自然中的森林和风能够保护自己，感到心安。另外，信仰宗教的人则会说，我将一切交托给上帝，并在平静中度过每一天。这些人有一个共同点，就是他们有坚定的信念，能够将一切交托给自己信任的存在。只要有了这种信念，即使明天是生命的终结之日，也能心平气和地度过。而这种思维方式，其实不仅仅适用于人生的终结，日常生活中拥有不必把一切都扛在自己肩上的视角，也是非常重要的帮助。即使是微不足道的小事，只要依赖信任的人或事物，内心的负担会变得轻松得多。因此，活在当下的我们也有可以做的事情，那就是拥有放手的勇气。重要的是要找到自己信任的东西和愿意交托的东西。当你找到这个答案时，你的生活将会散发出与过去不同的光芒。而且，我希望大家知道，死亡并不是带来无法承受的绝望，它也会带来希望。被诊断为关乎生命的疾病，并被宣告余命，是对当事人来说最痛苦的事情。然而，这对在旁看护的家人的心理负担也是无法估量的。
尤其是当这还是年轻的生命时，家人的悲伤与矛盾会更加深刻。曾经有一位18岁的青年被告知余命只有半年，作者曾参与过这个案例。他彻底调查了自己的病情和治疗方法，决定不再花时间治疗，而是选择用剩余的时间按照自己的方式活下去。他拒绝了化疗等治疗选择，决定把有限的时间自由地度过。然而，他父母的想法却不一样。无论治疗成功的可能性多么渺小，他们依然有一个迫切的愿望，就是让儿子接受治疗，哪怕再活一天。儿子的意愿与父母的愿望发生了冲突，家里一度产生了严重的裂痕。作者定期访问这位年轻人和他的父母，倾听他们各自的心声。儿子说希望尊重他的选择，而父母则泪流满面地表示，作为父母，他们怎么也无法放弃治疗的希望。这样的冲突其实并不罕见。当我们面临涉及亲人生命的选择时，我们往往会基于自己的价值观和愿望做出决定。在经过一段时间的讨论后，父母最终决定全力支持儿子的选择，尊重他的最后愿望，尽管这意味着要放下希望儿子能活得更久的亲情心愿。毫无疑问，这个决定对父母来说是非常痛苦的。然而，正是通过这种方式，父母与儿子的关系逐渐得到了修复。他们开始有更多的时间坦诚相待。在儿子离世前的几个月里，父母和儿子分享了平静且珍贵的时光，日常的琐碎对话和共度的时光，都成了无可替代的宝贵财富。彼此心贴心的交流，让家庭中诞生了深刻的理解与信任。生命的最后时光对当事人来说意义重大，对家人来说也同样具有深远的意义。当然，一开始并不是一切都能平静地进行，有时意见会发生冲突，必须面临艰难的选择。然而，正是在这种冲突中，彼此坦诚，分享内心真实的想法，才能实现真正的理解。通过这个案例，我们可以学到，无论面临多么痛苦的处境，若能通过对话和关怀，关系仍然可能发生改变。而当家人团结一致，支持亲人以他们想要的方式度过最后时光时，这对留下的人来说，成为了心灵的慰藉。只要有爱与信任，我们就能在最后的时刻找到希望。这真是一个令人深思的故事，触动了心灵。接下来，我想讨论一个重要的主题：人从痛苦中学到很多东西。我们每个人都在生活中背负着不同的痛苦，这是人生中不可避免的一部分。无论社会如何富裕，我们都无法完全摆脱痛苦。从人际关系、经济不安、健康问题，到恋爱中的困扰，这些烦恼各有不同。有些人可能会为自己无法喜欢自己而苦恼，其实，这种情感是很自然的，谁不希望能够逃离痛苦呢？然而，处于痛苦中的人真的是不幸的吗？承载痛苦并依然能够充实的生活，这真的是不可能吗？作者表示，他并不这么认为，因为在过去的经历中，他遇到过许多在看似绝望的情况下，依然能够幸福平静地生活的人。作者在过去30年中，参与了超过4000名末期患者的护理工作。尽管他们的生命即将结束，经历着极度的痛苦，但这些患者却从中获得了惊人的生命体验。他们开始意识到人性的温暖、人际间的联系、大自然的美丽，以及生命本身的珍贵。那些在健康时可能会被忽视的事物，成了他们开始深思的对象。于是他们逐渐觉醒，开始以全新的方式生活，找到了真正的幸福与平和。痛苦并非全是负面的，虽然解决痛苦的努力是重要的，有时我们也会想逃避它，但面对痛苦并从中汲取教训，是人类走向更好生活的不可或缺的过程。作者自己也经历过许多困难和烦恼，正是这些经历，成就了今天的他。这些经历让他成长，教会了他如何享受生活的丰富多彩。即使现在处于多么痛苦的境地，如果你能够相信这段时间将成为未来自己成长的养分，
那么希望一定会涌现出来。因此，我想传达给大家，虽然痛苦是我们希望避免的，但如果能够面对痛苦并从中汲取教训，你的人生将变得更加丰富多彩，而这些经验将促使你进一步成长，并为你照亮通往新幸福的道路。接下来，我想讲解一个主题：不要为自己感到无能而烦恼，接受无力的自己。据说，作者小时候曾认真思考过什么是幸福，曾一度认为获得金钱和名声是幸福的答案，但某种程度上，他感觉这并不能真正满足他。于是他意识到，如果做的事情能让别人高兴，而自己也能感受到那份喜悦，那才是真正的幸福。于是，他从这种思考中出发，决定从事能帮助他人的工作，并立志成为一名医生。然而，真正成为医生后，作者却多次感到自己的无力，尤其是从事临终关怀工作后，这种感受变得更加深刻。他意识到，自己无法完全消除患者的痛苦和苦难，这是现实的残酷教训。虽然也有患者逐渐恢复笑容，并对他说谢谢，这对他来说无疑是最大的鼓励。但另一方面，即使付出心血，也并非所有患者都会打开自己的心扉。有些人拒绝所有治疗，最终与世隔绝的离世。此外，作者还面临无法回答患者问题的无力感。例如，患者问：为什么只有我得了这种病？我不会死吧？等灵魂深处的呐喊，仅凭医学知识无法给出任何答案。通过这些经历，作者拼命学习了缓和医疗、心理学、哲学和宗教，但这些并没有给出所有的答案。在长时间的挣扎之后，作者终于意识到，作为医生，自己可以无力，但这也没关系。他明白了，不必因为是医生就要解决所有问题，反而接纳自己无力的状态，才是最重要的。即使感到无力，这种无力感也可能成为寄托他人心灵的力量。在忙碌的日常中，我们应偶尔停下脚步，审视自己内心真正珍视的东西，勇敢追求那些使我们心灵平静、充实的生活方式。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